Hi， 我是 Sarah， 欢迎来到小沙发时光。If you ask me what is the best way to feel Hong Kong's culture, then sitting on a double-deck Dingding train for a ride must be on my list. Even if just for 2 or 3 stops or for a few minutes, your trip to Hong Kong will be complete. 不想真心凑热闹的时候，很爱待在一个制高点，居高临下观赏人情闹热的场子。我在香港心累的时候，常常搭细细高高的双层叮叮车游大街。叮叮车是香港的路面电车系统，全球现存唯一全数采用双层电车的电车系统，以及最大的服务中双层电车车队，往来香港岛东区的筲箕湾至中西区的坚尼地城，另有环形支线往来跑马地。叮叮车在1904年投入服务，至今超过100年历史，是香港历史最悠久的机动公共运输工具之一，仅次于香港缆车和天星小轮。它不仅是香港岛的地标，也是外地旅客观光的著名景点。沿着轨道在市区上行驶，可说是香港最独特的街景。某年端午早晨，我从中环搭叮叮车晃到北角，大概花了40-50分钟左右。老实说，搭地铁大概只要1半的时间，可是我总觉得就这么晃着晃着，看着城市沿途的街景，实在令人舒畅。当叮叮车从北角道右转驶入狭窄的春秧巷，满布的行人和摊贩，那个电车司机必须不断地响着叮叮叮叮叮叮的声音提醒行人闪避，这样子在春秧街市场中缓缓前进，到东面尽头再右转入糖水道，到达北角电车总站。春秧街的由来，老实说，它跟农夫春天插秧没有什么关系，是当地4大糖商之一以及地方开发商的郭春秧郭先生命名。他在1921年成功取得北角发电厂，就是今天的城市花园旁一幅面积高达75000平方英尺的土地。一开始原本计划在填海后新建糖厂，后来因为省港大罢工而延误，加上当时的糖价不断下跌，郭春秧先生于是把填好的土地转为地产项目。在1930年代，香港政府把该处其中一条街命名为春秧街，以表扬他的贡献。北角春秧街这几十年来循着自己的脚步，不随其他地区起舞，保有从前的悠闲步调，人车间你躲我藏的默契，可以看到香港人在传统市场中才能有的随性。明明车子就已经启动了，却还是有一堆人在车前穿越，跟司机玩着你开我躲的游戏，每次我都看到大笑。这人与车巧妙融合在这短短几百米的街市里，带有一种错落的冲突莫名美感。此景只在香港有。如果上次你来香港错过了，想要笑看人生，下次绝对要把春秧街街市排入下次的行程中。又或是如果你想感受20年代的香港，买一张全景游黄金套票，坐着叮叮作响的敞篷双层电车，穿梭在繁华与历史交融的香港，上环、西港城、中环、金钟、湾仔、跑马地、铜锣湾，就像是穿梭时光到过去，去好好的感受香港实地风情。这样撇去人挤人，对于想要自由行又不想走到天荒地老的旅客，在这个快步调的香港中，漫游是再适合不过了。
小沙发时光，我们下次见。